好，第一题，这一题进阶一的问题，哇，这一题有点复杂。他说现在一个函数，可是又带有未知数 a 跟 b， 然后呢，2到5的范围之内，最大最小值告诉你，来，从头做起。当然，第一件事情，二次函数只要求到最大值、最小值的问题，一律是做干嘛？做配方动作，一定不会有第二种做法了，好不好？所以第一件事情，我们先做一个配方的动作，来举给你看。所以函数 f(x) 再写一次，他说叫做 a(x) 平方扣掉8倍的 a(x) 加上 b， 来配方的时候会不会配？就算带有未知数无所谓。来，首先请看一下极项。有 x 的，这两个有个特色，这两个有 x 的项，原则上它们都还有 a， 共同因数段可以把它提出去，好不好？来，请把 a 提走，里面变成 x 平方减掉8x，这样会不会配方了？相信这样子大家就会配方了。来，写给你，所以可以把它配成 x 减掉4的完全平方。配方的时候配了16倍的 a 进去，所以外面扣回16倍的 a。好，完成，配方搞定了。那有没有告诉我们 a 值正还负的？有，题目说 a 值是大于0的。为什么要知道这个？因为你要知道 a 是正还负的，才知道开口向上或向下，好不好？那现在 a 值是正的，代表它是一个开口向上的抛物线。开口向上抛物线，顶点在什么位置？顶点落在 x 等于4的地方，这是顶点的位置，对不对？所以我标记一下，当 x 等于4的时候，这是顶点的位置。可是实际上，我可以接受的范围嘞，我可以接受范围要考虑哦。x 可以接受范围是2到5之间 ，x 可以接受范围是2到5之间，2比4略小一些，5比4略大一些，所以2跟5谁离4比较远？2在4的左边，5在4的右边，谁离4比较远？2跟4相距2单位，5跟4只相距1单位，对不对？所以当然 x 等于5这件事情会离 x 等于4离得比较近。但是 x 等于2就会离 x 等于4的情况离得比较远了，可以吗 ？x 可以从2到5之间可以接受的范围是中间我画上斜线的这一小段，可以吗？能够接受范围只有这一段哦。题目说只有 l 在2到5之间而已哦。x 带的数字不能比5还大，也不能比2还小，因为题目规定的，可以吗？他说这段范围当中最大值是6，最小值是-2。来看着图形，请告诉我最大值、最小值，请问怎么看？最大、最小怎么看？最大、最小值指的是函数值，也就是 y 值，可以吗 ？y 什么时候最大？图形最高的位置就会最大，最小值呢？图形最矮的位置就会最小。最高的位置在 x 等于2的地方，最矮的位置在 x 等于4的地方，可以吗？来，直接写答案喽。所以就可以知道 x 等于2的时候叫做最大值。好，最大值多少？请把2再带进去，最大值就会等于，当我把2带进去，于是得到2减4的平方4，4a 合并到后面去，负12a 加上 b。而题目告诉我最大值叫做6，所以我把它写上去。再一次，那最小值呢？图形最矮的地方 ，x 等于4的时候是最小值 ，x 等于4的时候会有最小值，而这个最小值，当我把4带进去的话，前面已经变成0，不用理它了，负16a 加 b 就这样子而已，好不好？负16a 加 b， 这个是最小值，而最小值题目跟我设置多少？负2，好，完成了。因为最后，请问题目为什么？问 a 跟 b 咯，来你看。a 跟 b， 负12倍的 a 跟一个 b 相当等于6，负16倍的 a 加上一个 b 等于2。最后两个条件，两个未知数，请问你会不会解？怎么解？解联立方程组而已，国中的时候我们都会做的。所以说两个条件，两个未知数，请把它解出来 ，a 跟 b 就完成了，可以吗？